快点救我来！快！晕了！快醒醒！醒醒！我已经把那个人打晕了，快点，我们一起逃！我们把他拖进来，我绑好了再逃。希望你等下他醒来都追上来了。他这里有个绳子，你们走开，快一点，赶紧跑！怎么办？赶紧，我们就赶紧逃吧。对啊，逃不止一。一时半会也行不了。大哥，买饭回来了，你不要盖饭啊！哎，快，绳子，绳子，还吃什么饭？吃的挺好的，还牛肉。饿了我三天三夜，水都不给喝一口。现在怎么办？赶紧一点，不知道等一下。啊，外面还有其他的兄弟没有？头痛啊，头痛就对了。那我们怎么让你们啊？你怎么了啊？我要把你的脚给打断！给老子松绑！给老子松绑！想松绑是吧？啊！起来，你这么早？没了！妈的，头痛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不是啊，这两个是对的，不是？你看不清楚形势吗？怎么回事？大哥，我刚才我是就眯你衣服，这个女的她就跑出去，我就追，我不小心叫醒来，就觉得那个头痛。你个废物，睡什么觉啊？现在好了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放了你，不可能放了你，让你。再去其他地方抓人吗？你不是说我们干这个只要把他们绑好了，一点差事都不会出错吗？你还问我呢？你还好意思问我？就怪你应该打扮。说什么呢？哈？那么久，狗咬狗是吗？早知道就应该一棍把他们敲晕。你叫我一棍就把你脑袋给敲出豆腐花，就是啊。我告诉你，你们怎么为难我都无所谓。赶紧把我大哥松绑，看来下次得给他们喂点药才行。怎样对你都无所谓是吧？对，别打我，舒服吗？有事打我大哥，不要老是拿我出气。再说了，我给他干活我也得不到几个钱，都是打村的。法治社会，你们只要一起干了就是同流合污，你不管怎么样都是同罪。就是啊，抓我们！大哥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只能等那个买家来的时候，希望他们尽快来。他们可是带着兄弟来抓这两个的。买家马上就来了，你们插翅难逃。怎么办？你家老板来了，我们真的逃不掉。跑！你还想跑？外面全是狼狗。我们找手机，出去他们饱餐一顿。对，找手机报警。别乱翻我！不要，我去那边看看。你刚才跑出去外面还有没有那兄弟？在门口那边没有，不知道其他地方有没有。估计他们为了防警察，肯定留有那种后路了。先把他们打晕，我们再找手机。好，再报警。行。别打！打我试试，我劈死！哎，那里不是有一个吗？刚才没看见，你拿着。等下我们跑出去就马上报警，让警察马上出警。